太公，俺娘你个包公搞好的是手机产品，这种俺一定要把老公包给，俺满怎么办？你打我！你那是大人，让我拍死，我不敢跟你作伙。你我进京开会命令，还是用你的魔棍威胁？我是大人，我一定要考到死，赶快弄死死，我能考到死，我不如死在给人抢头。我就是需要你，我相信你的手下来结束我的性命，这是最后命令。天王万岁！我的准备不太厉害，你让我到了，要进啊！哦，拍手拍手，太棍！你错过了每件重要器官啊，兄弟！我准备好了，太棍！好，我给你个台戏，兄弟！啊！你还在跑啊？我想你不死也好过啊，太棍！啊！你这个狗精啊！我这过来的太难了，那我这个顶不进啊！拍死拍死拍滚！塞进啊！拍滚！你这个刁精啊！你头先要开枪进行是咪打头吗？你头先成干嘛？我一点不想死。你痛啊！你莫去打太棍。我的媳妇叫我继续用刀来助兴。那我阿伯不多来，我进去，你出去。阿弟，较紧，我真真痛苦。今晚有个什么情形？我想问你，大门的那狗，你哪想死去啊？阿弟，阿伯，结束我的痛苦。太君，我找无证据，但是我找一个更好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这两个滚水，你在那里装啥话？太君，你来了哇！我们导航，我们导航。太君，让去。你来给你考到诶！你头先要开枪进前，搁甲恁爸偷嘛吼？闽南话是古早话，普通话讲话真多，咱若将伊放落去，做工都袂躲避。你要怀疑，你若讲国语，变只公兄，做工嘛袂嚣张。请回应，请回送，请到要去笑，请到冻袂调，准备一生气，当你幼稚，爱有志气，意志愈来愈坚定，意志愈来愈坚定。讲大声，讲较出名，闽南话就是要要咱百名。不管这戏的房啊，这话，老话唔错，什么青阳普通话，臭味一段，不辛苦拢老汗，会热会热，会热会热，会热会热。啊，对不起啦。